大家好，我是马医生。今天呢，给大家再录一些视频啊。那么好久没录视频了，之前呢家里比较忙。今天呢由于天气转冷，最近呢痰多咳嗽的人呢又多起来了。今天呢，针对这个问题呢，再给大家录一下视频，给大家讲解一下其中的原理和一些参考方法。那么中医认为脾为生痰之源，肺为储痰之器。就是说这个痰呢，它产生的根源呢在于脾虚生湿这个湿的话呢，它汇聚成痰，然后呢存在肺中，那么通过咳嗽的形式从肺中排出来，从这个嘴里吐出来。那知道了根本原因呢，我们就知道了，我们处理这个痰呢，我们要标本兼顾的话呢，就不光要治肺，还要治脾。那这个痰的话呢，我们来怎样来鉴别我们常见的话，把这个中医的痰呢分成两种一种是这种寒性的，一种是热性的。这个呢大家好记也好理解。所谓寒痰的话呢，就是这种痰呢，它颜色呢是白色它这个性质呢是偏稀的这种有的是泡沫的，有的呢会黏一点拉丝的那这种的话呢就属于寒痰属于痰湿。我们中医讲助澄澈清冷，皆处于寒那么就这种寒痰的话呢，我们要怎么处理呢？我们中医讲病痰饮者，当以温药和之，就是说我们要用温药来处理它。那么我们大家可能都知道，如果最近的话呢有点这个嗓子不舒服，有一些清痰或者有清鼻涕，那如果我们多穿点衣服，把室内空气的话呢让它暖和一点的话呢这个症状呢都会有一些得到这个遏制或者缓解。那这种情况呢，我们就用一些燥湿化痰的方法。那么燥湿化痰的药呢，这里给大家罗列一下当然给大家做一个这个参考和学习对中医感兴趣的朋友。那比如说燥湿化痰呢，最常见的就是这个半夏清半夏、治半夏。再有呢就是这个生姜、干姜以及什么，以及这个橘红以及这个陈皮这些呢都是偏温燥化痰的。还有这种细辛那大家可能有疑问，有什么成药可以参考呢？那么成药的话呢，也有一个很常见的成药就叫做二陈丸这个半夏、陈皮茯苓甘草。那么这个呢，它就是一个偏治疗这种白色清晰的痰为主的，它是一个燥湿化痰的药，而且呢它还能健脾是一个标本兼顾的。那有的朋友的话呢就会有疑问，那热痰是什么样？热痰该怎么处理呢？热痰的话呢，那么跟寒痰相对应的热痰的话呢，首先我们从颜色上来说，它是黄色的其次的话呢，热痰呢它比较粘稠我们看这个稀痰，这个寒痰呢有的像水一样很稀，这个热痰呢它很黏很稠有的时候呢糊在嗓子里面，我们要非常费力才能把它咳出来。那么这种热痰我们怎么办呢？我们要用清化热痰的方法那么多数的话呢是有肺热，我们要清肺热化痰。那么这种的话呢，那可选择的种类的话呢就很多了那么总体来说的话呢，寒痰可选择的相对少一些，那么热痰的话呢相对多一些，因为市面上清热痰的呢非常多那么我们去药店的话，很多这个药店的店员呢都给大家推荐。那么一个很好用的刚才给大家说的主要是清肺热那么如果有一点需要注意，就是痰如果是黄的话，我们要用清肺热。那如果这个痰呢由黄变白了那我们要及时停止清肺热不然的话呢有可能这个痰的话呢没有完全清除掉，而且反而呢就伤了我们的正气。那这种热痰我们可以参考什么呢？可以参考一个叫做橘红丸或者橘红颗粒这里面呢药味很多那么不给大家一一罗列了那么它这个总体的话呢，它是一个偏寒性偏清热痰的如果你痰黄痰稠不容易咳出那么这种的话呢可以参考一个橘红丸。最后简单总结一下，寒痰、白痰、稀痰二陈丸。那么热痰、黄痰、稠痰、黏痰不容易咳出的痰，那么用这个橘红丸当然这是给大家的一个参考和思路那么大家如果真的有问题或者疾病很严重的话呢那么还要到正规的医疗机构呢去就诊本期视频呢给大家分享到这里再见。